今天是彰化縣基層鄉鎮市農會第十九屆里幹事會，要來選出新任理事長、常務幹事和總幹事。彰化縣為三尊看破百億的花壇鄉農會，在全體里幹事的支持之下，由王良鋒接任理事長，鄭三明接任常務幹事，現任總幹事顧碧琪第四屆繼續擔任總幹事的職務。農會是農民朋友最好的後盾，因为有基层的乡镇市农会，才会当促进台湾农业的发展。花壇鄉農會今仔日举行第十九届里幹事会，会长嘛来选出新任的理事长，由王良鋒得到全体九席理事的支持，当选新任的花壇鄉農會理事长。非常感谢啊，咱这个理事的疼痛哦，支持哦。啊，我一直通哦，啊，都担任这理事长哦。咱这里干事哦，我着爱，以咱的尽力的心肝哦，啊，出来继续支持哦。啊，咱总干事哦，甲部门主管哦，农会运作哦，啊，继续来拍拼哦，为咱农会哦，搁较进步，搁较迄条哦，来努力吼。第一种干事的部分，嘛由现任的总干事顾碧琪第四届得到理事会支持，顺利来得到聘任，担任后一届花壇鄉農會总干事，带领花壇鄉農會向前冲。啊嘛，感谢咱各位理事伯啊，吼哥哥，啊个咱上届迄个干事这边吼，对晚辈的这个支持啦、啊、吼。予晚辈当继续过来接任着总干事，未来彼此会更加尽心吼，啊带着咱农会出来的团队，吼继续来拍拼，为咱农会为地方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。农会好害是全体农会会员福祉，花壇鄉農會这几年在经营团队的努力之下，是愈做愈好，嘛予花壇鄉農會得到大家的支持，存款破百亿，实在无简单。新中华新闻北平林花壇采访报道。